要相信那一颗心，镌刻着你的姓名。不管耳边嘈杂声音，要知道你就是你。我喜欢他这个最后一句，我再听一下这篇。不管耳边嘈杂声音，要知道你就是你。别忘记。别忘记，哎，对，别忘记，我们要做快乐的大人呐、啊。最后为什么垮了？哪垮了？我没有听到。那是什么？你不是说可以唱那吗？可以唱，但是你就稍微拉长一点点啊。我们要做快乐的大人呐、啊。而且连调都错了，是不是？别太过分啊！别太过分。嘿嘿，出来玩吧。立刻出单曲，沈月，真假的？这个节奏非常好。下面那段 C 五啊，哎，他这块的伴奏就安静下来了，所以你这块要唱的稍微走心一点点。嘿嘿，出来玩吧，我的世界纷乱复杂，因为有你呀。可以给我一个稍微实一点的版本吗？你现在是因为有你呀，我想因为有你呀。我的世界纷乱复杂，因为有你呀。然后你最后一句要唱出一个结束感的感觉来。好，你的编曲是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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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它都是这样断点。好，走到哪儿算到哪儿，立刻出发，演出一家。怎么这么矮呀？怎么这么矮呀？最近我们常常一起，好像也有相同情绪。如果我们脚下不停，就会飞出那片天际。有个跃动感哈。如果我们脚下不停，就会飞出那片天际。从那个河开始录吧 ，B 的河啊。别忘记，我们要做快乐的大人呐、啊。哎呀，您指导的好。嘿嘿，出来玩吧，就算天黑也不会怕，因为有你呀，并肩依靠向前冲吧。他的这段又唱了上是吗？我听没有上，我还特意删了个上字。他这段又上是吗？怎么回事？最终歌词改到雪山上，雪山上冻红的脸颊，还被拍照姿势混搭。我可以长一点是不是？好 ，OK。雪山上冻红的脸颊，还被拍照姿势混搭。对，因为这个嘿嘿是我们的口头禅，嘿嘿嘿嘿嘿。